人、神，天真烂漫的岁月，神话叠筑的年代。荒废的古城，神秘的面具，数千年未解的谜团。1986年7月18日，四川广汉月亮湾农村一个名为三星堆的土堆附近，农民工正在取土烧砖。突然，一些散碎的玉片出现在土层中。闻讯后，四川省考古所的工作人员迅速赶到现场。很快，一个奇形怪状的青铜器出现在土层中。这个奇怪的青铜器竟然有着和人一样面孔，眼睛突出，耳朵穿孔。它的下颚有明显的灼烧痕迹，似乎是被大火焚烧之后才被埋入土坑。在随之而来的发掘中，各种令人惊奇的人头像接二连三地被发掘出来。这里竟然是一个由青铜人像组成的王国。这些数量巨大、体态各异的人头像，造型奇特，风格迥异。在这个青铜王国里，他们有的是表情威严的男性角色，也有端正俊美的女性形象。那么它出土了大量的一些青铜文物，包括它的青铜面具、青铜头像、青铜的全身人像、青铜神树这些东西是我们从来没见过的。8月29日，祭祀坑的挖掘到了收尾阶段，在即将结束之际，1号祭祀坑的西部边缘，考古队员竟然发现了一个黄金色的物体，然后就告诉我们这里面出现金腰带了所以我们就觉得很好奇，大家都围上去来看一看，究竟是不是一个金腰带当时没有清理完整，我们也不敢随意去动它。等整个清理完整，一个1米多长的金器出现在考古队员的视野，金器里仍留有碳化的木渣。它竟然是一个由金皮包裹木棍的黄金权杖。发现黄金权杖毫无疑问给考古队员带来了巨大的惊喜。自古就是稀世珍宝的黄金器物，在中国墓葬里本来就很少出土，用黄金打造的权杖在中国更是前所未有。然而，令考古队员更为惊奇的是，一些其他的黄金器物竟然也呼之欲出。世界上最著名的黄金器物是覆盖在古埃及第18代法老图坦卡蒙脸上的黄金罩，在中国的三星堆竟然也出土了这样的黄金器物。从外观上看，它们极为相似。为什么在中国的四川会出现这些和西亚以及中东地区同种类型的文物呢？这些是中原出土的最为典型的青铜器。它的风格一看就和三星堆出土的青铜人像有着明显的不同，而三星堆出土的黄金面具和黄金权杖，在中国其他地区更是从来都没有出现过。它的文化是吧？那么和这个内地中原地区以至于其他地区都有明显的不同，尤其是黄河中游、下游。还是长江中游下游文化是有很大差别，面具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证据。中国，其他地区都不流行做神像、做人像，这样一些传统，都喜欢把青铜拿来做礼器。
中原商周时期的青铜礼器不同，三星堆的青铜器多为青铜人像。这些人像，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眼睛微凸，耳朵穿孔，并且它们拥有一个高高的鼻梁。怎么看，它们都不像是面部平平的中国人种，它更像是一个拥有棱角分明的西方人。难道说，在4、5千年前，现在四川地区生活着一群有着西方人面孔的部族，他们根据自己的形象铸造了这些青铜器？那么当时有人猜测，这可能不是我们这个中国文化的东西，但是它毕竟出在我们四川，出在三星堆啊，应该是古蜀国的东西。三星堆没有出土一个文字，因此我们无法找寻这些有着西方人面孔的青铜器和古蜀国的关系。然而，在殷墟出土的甲骨文中，我们找到了一些关于蜀国的蛛丝马迹。在殷墟出土的甲骨文中，频繁出现了一个“蜀”字。有学者认为，这些“蜀”是指南方一个名为蜀的古国。而在记录我国西南地区历史的《华阳国志》也对古蜀国有着这样的记载：蜀侯蚕丛，其墓纵，史称王。意思是说，古蜀的第1代国王名叫蚕丛，他被描述成一个长着纵目的人。有的认为这个纵目是像二郎神，神话传说当中二郎神耳中的第3只眼。那么有人认为他可能是在眼球上刺青。有关蜀国和蜀王的记载，历代文献只是寥寥数笔。仅从这些记载，我们无法证明三星堆出土的众多人像就是古蜀国的东西，直到这件名为纵目面具的青铜器的出土。纵目面具是在2号祭祀坑里面出土的。那么当时很多人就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不理解是什么东西，以为是一个一个圈儿啊，就背圈儿啊，就推测这个是一个皇帝的宝座啊，因为这里面有出土很多的这个高等级的东西。这件有千里眼顺风耳美誉的大型纵目面具，面部表情极为丰富，眉间上挑，口凤上扬，做神秘微笑状，双耳如同一双飞翔的翅膀，向两侧充分展开。最让人惊奇的是，他的那双向前凸伸16厘米的眼睛。这种形象可以说以前是见所未见，闻所未闻。随着这一件器物的出土人们一下子就想到了蜀人的祖先蚕丛。蚕丛其目纵，这个纵是指眼睛凸出来的意思。也因为这条文献的话，大家认为那个纵目人面具是蜀国的那个主神蚕丛。相传蚕丛氏部落世代居住在岷山一带，依山凿洞而居，条件十分艰苦。有一天，蚕丛巡行郊野，用自己的纵目看见成都平原地势开阔，物野千里。于是蚕丛带领士族历尽千辛万苦，最终迁徙到现在的成都平原。或许正如神话中所说的一样，蚕丛利用自己的纵目，使士族定居在肥沃千里的成都平原。后人为了纪念蜀王蚕丛，特意铸造了这尊具有纵目特点的神秘面具。纵目的目的，他做的这个眼球纵目做成这样的目的的话，就是为了使他的这个眼睛看得更远，看得
更清楚。远古蜀国雨雾蔽日，古木参天。古蜀先民渴望自己能够像祖先蚕丛王一样，拥有一双犀利的眼睛，穿越雾霭，看得更远。文献中的古蜀王国，竟然以神话般的方式出现在我们面前。在这些面孔后面，我们似乎能够从现实生活中找到熟悉的影子。或许这就是证明三星堆文化属于古蜀国的一个有力证据。那么，为何在古蜀国会出现这些奇特面孔的青铜人像呢？人、神、天真烂漫的岁月，神话叠筑的年代，荒废的古城，神秘的面具，数千年未解的谜团。矗立在我们大家眼前的是我们三星堆博物馆的国宝之一——青铜的大力人像。青铜大力人像呢，是在1986年的时候出土的。最吸引我们眼球的地方呢，就是它的一双呈暴龙状的双手。通高是2.62米，整个的人哈是1.72米，和我们现在的真人一般大小。那么他的身材比例又和今天的人有一点不一样，给人感觉是很变形、很夸张，但是他又很协调、很自然。他穿的衣服啊是3层，有人还认为这个他穿的衣服就是当年的丝绸。这种衣服有学者把它称为叫什么龙袍，相当于后世的龙袍。这个身穿龙袍的大力人像，双手被夸张设计成圆环状，这2只手似乎原来握着什么东西的。首先，我们考虑这个青铜离人像，它是一个什么身份？当时的话，应该是一个铜料比较珍贵的时代啊，用这么多铜来铸造这样的一个人物形象，他的地位的话，肯定是应该是在人这个界面上，应该是属于第1等级的。从他的这个站立姿势和穿的衣服等等这些方面来看的话，他应该是一个巫师之类的，就是一个祭司这样的一个身份的一个人。这个代表神权的大祭司赤足登上神坛，双手环握，他似乎在举行一场盛大的祭祀。那么他的手中拿的肯定是和这场祭祀密切相关的神物。三星堆的2个祭祀坑出土了大量的玉石器。外，在虞国墓地中还出土了2件人像，他们的双手姿势和三星堆的立人像有些相似。它上面也有一个人像，然后是这样的，然后是应该左右手应该没反，然后是那个他手上拿的那个东西，再仔细的观察的话，比较接近于我们所认识的玉琮。玉琮，内圆外方，内圆向天，外方向地。作为祭祀品，它是贯穿天地的象征。
有学者认为他手中可能拿的是玉琮，但是玉琮我们都知道是内圆外方的，而立人像的手明显的是环状的，所以这个不太实际。因为他这个2个手一高一低，那看上去的话就像是拿了一个就是比较长的一个东西。因为他那个手里面的东西，直线的东西贯穿不进，它有角度，有错开的，一般认为是象牙。只有象牙比较合适，因为象牙它就是一个弯曲的、有弧度的东西。除了象牙之外，想不出它可能还拿什么东西。之所以学者们会猜测这个立人像手中握着的是象牙，是因为在三星堆2个祭祀坑出土了73根象牙。而在比三星堆稍晚的金沙遗址，也出土了数百根象牙。三星堆祭祀坑里边出土的象牙，它是比较完整的。那么根据我们以往的考古发现来推测的话，就这种完整的象牙，再结合三星堆祭祀坑里边出土其他器物的一个性质来判断，象牙这些象牙的功能呢，可能是作为祭祀用的。那么象牙的话，那么作为祭品的话，我想是给神灵献的，应该说是最珍贵的、最灵动的一种祭品。如今这些出土的象牙早已失去了祭祀的功能，它们被安置在展厅里供游客参观。对于每一个参观者来说，这些象牙让他们都感到诧异和疑惑。这样巨大而珍贵的象牙，它们是从哪里来的呢？从这个古生物这个角度来讲，在成都平原还没有发现一个生长象的这么一个证据。有没有更南边的这些族群或者古国他们的贡献，或者通过交换得来的？现在也不能排斥这种可能性。除了象牙以外，三星堆还出土了一些海贝，这些贝壳只能来自海洋。而四川是远离海洋的内陆地区，在不沿边、不靠海、不与秦塞通人烟的古蜀国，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多来自海洋的贝壳呢？海贝像这类东西，估计就是贝和象的话，都是从南方运来，不是本地生产的。这些海贝毫无疑问是海里来的。那么这种海贝呢有几种，其中的一种它是来源于这个印度洋。2007年，越南利益遗址被成功发掘。利益遗址属于冯元时期，距今有3000多年。这些发掘出来的牙章和中国三星堆出土的牙章极为相似。那证明就在当时来说，就说是现在的越南北部，就是这个范围了，就是至少在这个交通贸易方面是互相通畅的有文化的交往的。然而，在更为遥远的古希腊，我们也能找到与三星堆黄金面具风格相似的金器。而在当下的埃及，某些部落首领仍拿着和三星堆类似的黄金权杖。权杖用这个杖来代表权力，是这个两河流域文明西亚文明的特征。那么在三星堆出现这种文化现象，
他们之间可能会存在某种关联，某种文化的交流。公元前138年，汉武帝派遣张骞通使西域，由此之后，丝绸之路才逐渐被打通，这是人们公认的中西方文化交流的开端。然而，在距今4000年的古蜀国，或许在张骞通使西域之前，就已经与西亚中东地区取得某种联系。那么，这个交流的途径，学者们也认为，就是说是通过南方丝绸之路，也或者叫西南丝绸之路，就是说从成都平原出发，经过云南，然后到印缅和两河流域文明之间有一种互相的这个交流。5000多年前，在这片神化了的土地上，三星堆人已经通过海上与外界取得联系，并拥有了精湛的冶炼技术。他们在四周的山川河流发现丰富的金属矿藏，他们就地取材，运用夸张的想象力，制造出自己想象中的一切，并赋予它们神秘的色彩。他们给神灵准备好大象、牲畜、玉器等珍贵的祭祀品。巨大的纵目面具和青铜立人像被供奉在高高的神坛上，大祭司身穿法衣，赤脚登上祭坛，挥舞法器，祈求神灵保佑。然而，这些带有神性色彩的青铜人像，为何后来被他们焚烧后匆匆丢弃并埋入泥土？那一刻究竟发生了什么？1986年的那次考古发掘，解开了三星堆和古蜀王国的神秘面纱。这些原本只是一些碎片和残骸的青铜人像，它们经过考古人员的修复后，得以还原本来面目，并被供奉在博物馆中。它们的出现，仿佛才是悬疑的真正开始。